手，皆为我觥筹交错，谁来挑衅我知己无多，剑与弦歌扬醉到花月婆娑，无意将大梦撞破，又何必唤醒我，反正无人知我多经过，要让时光从此磅礴。王爷，王妃。将军，这便是可以对付苗族的解药，只需要撒在面罩上即可。还是王妃想的周全，这苗人善于用毒，王妃就专门准备着防毒的用具，能有王爷王妃在，这是我大燕之幸事啊。将军过奖了，我看时辰差不多了，要不就把这些面罩分发给将士们吧。好，我这就去。冷将军，看来王爷和王妃已经顺利地拿下粮草大营了。冷将军，末将在，即刻率大军与王爷会合，一举攻下苗王大本营。遵命。士别三日，当刮目相看呀。将军为何抓我？苗王，你现在是我大燕的阶下囚，你可知罪？将军，我有何罪呀？你犯我边境，占我城池，甚至用下毒这种卑劣的手段来加害于我，难道这不是罪吗？将军冤枉呀！将军，我苗疆乃寸土小国，怎敢挑衅大燕呢？这定是要歹人栽赃呀！栽赃？冷将军所受之毒就是苗毒，你作何解释？苗毒？将军，定是这大祭司所为，此人精通用毒巫术，一定是他想加害将军于你。将军，就是他这个昏君，不顾我们苗疆百姓的死活，擅自出兵掩护，害死了多少人呀！这个狗！不瞒二位，你们二位刚才说的话好像有一些出入，不妨再沟通一下。不用沟通，我句句属实啊！他就是一个狗奴才，你就是个窝囊废，凭什么当苗王？我呸！我呸！我呸呸！我呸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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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我呸！我呸呸！我呸！呸呸！没想到南疆一国国君和重臣竟是这等水平！你把他们关起来，让他们配个够！将军，冤枉！将军，我呸！呸！你狗奴才！呸！爸！我呸！爸！呸！在王位上坐得好好的，你这个狗奴才，吃饱了撑的去惹事儿，得罪了燕国，本王何至于此呀？要不是你那么快的打了败仗，我已是苗王了。就你还想当苗王？狗屁！就算我死了，你也当不上苗王的。你以为这由得了你？我已经和燕国宫里的人说好了，只要我把冷少和贺连轩的人头交给他们，不但整个苗疆是我，燕国边境的几个城池也是我的。
原来如此啊！阴谋，十足的阴谋！哈哈哈！我要揭发你！来人啊！我要揭发！阴谋！别，将军！别，来人呀！我要揭发！将军！我要揭发！将军！我要揭发！你吵什么吵？将军，我要揭发！大祭司和严国的人串通好了，这次下毒就是他们事先计划的。确有此事？不信你问他呀，你说呀，你说呀，你刚才敢说，现在怎么不敢说了？你装哑巴？你起来呀，不要再装了。他这是服毒自尽了。将军真是个好人呀，还小王清白，能够让我重新做人。将军，你是我的恩人呀。苗王，现在我大言与苗疆握手言和，重归于好，这是好事儿。将军英明，我们苗疆作为藩属国，一定会对大言忠心不二的。好，那苗王也不用太过用真情啊。蒋将军在，带我送一下苗王。是，苗王。请。苗疆之乱已经平定，这次多亏有武王爷在，我才能度过层层难关。您过奖了，主要还是因为有灵儿在。灵儿，多谢你救为父性命。爹，别这么说，这都是灵儿应该做的，灵儿不敢当。这是爹没有想到，你现在变得这么有担当，是大体。爹以前错怪你。父皇，二位快快平身。冷将军，此次你平敌有功，朕一定要好好赏赐你。你告诉朕，你想要什么赏赐呀？陛下，臣确有一求，请陛下恩准。哦，你想要何赏赐啊？平定苗疆之乱，武王爷功不可没，臣斗胆为武王爷邀得一功。好，朕便封武王爷为宣威将军，上四品。众爱卿，以为如何呀？三哥，皇上圣旨。谢陛下，儿臣谢父皇。好啊，轩儿此番在沙场磨砺一番，确实是不一样啊。起来吧。灵儿，怎么啦？我得了四品的官职，以后再也不是闲散的皇亲了。这一路走来，真的要好好谢谢你。
万千柔肠对错难分辨，相思如歌，夜夜长相在耳边，记忆如风缠绕心。